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欢迎来到熊猫君实验室，我是熊猫。前几天我开箱了一个 DVD 影碟机，就是用来怀旧一下，结果很多小伙伴反响都非常强烈啊，勾起了他们的回忆，好像回到了20年前一样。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继续来开箱一个怀旧的东西，这个是专属我们80后跟90后的东西，应该，因为70后啊、60后在之前的这些人，他肯定没有玩过这个东西。这个就是我们那种小霸王游戏机啊，就是这样有个手柄，然后插在电视上可以玩那个坦克大战啊，还有魂斗罗之类的这种游戏。话说你们知道这个东西现在多少钱吗？现在我买的好像是38块钱。我记得小时候只有土豪小朋友才能买得起啊。有这样一个在小时候有这样一个游戏机，简直就是孩子王啊！全部人都围绕着你啊。哇，这是因为我买的比较小吗？还是因为小时候拿着不感觉？为什么现在我拿着这么小啊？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很怀念呢？这个东西。这是游戏机本体。然后配这个手柄，卖家送了2个游戏卡。看这种游戏卡也是很怀念啊。我们小时候买的时候都会把这个壳子给它拆掉，只留里面这个芯片之类的东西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机器啊，现在拿在手里感觉好轻啊，感觉没什么技术含量啊。但是在小时候我们拿着这个游戏机，感觉它就是神一样的存在啊。这么小一个游戏机可以玩那么多有趣的游戏。把这个打开，好了，然后这里有个卡槽。把我们的游戏卡这样插进卡槽里，这样就可以愉快的玩游戏了。现在我们来把它的电源线、手柄以及这个音频视频线都插上去，去电视上来玩一把，看看能不能找回我们童年的感觉。好，现在我已经把这个游戏机连接到电视上了，现在我来打开看一下，打开，已经出现了。第一个是魂斗罗，绿色兵团。这魂斗罗我比较熟悉一点，看一下用哪个手柄控制？是这个魂斗罗。有没有很熟悉这个声音？一个人玩。这个刚刚吃了一个阿蛋，好像是加快子弹速度的。哎，这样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们换一个游戏玩。我记得按这个复位键就已经退回去了。的确是这样。赤色要塞，这个我也玩过。换下一个。双截龙，双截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游戏。虽然说游戏跟小时候一模一样，但是小时候玩这个东西都是一群孩子争着玩，那时候就比较有乐趣。现在一个人玩的话，感觉没什么意思啊。而且说实话，这种游戏很单调，也只能用来回味一下童年。真的想玩的很开心的话，那是不行的。感觉没有耐心玩下去了，我换个游戏吧。我想找那个雪人兄弟啊，我小时候最喜欢玩的就是那个雪人兄弟。啊，找到了，雪人兄弟在这里，这里游戏还挺全的。来一瓶红药水吧，没有红药水。好，过关。好了，再换一个吧。我记得还有一个叫做《坦克大战》的这个游戏，90坦克，应该就是这个了。哇，同样很经典的这个声音啊。打这个闪的红心的闪的红色的这个坦克是可以得到道具的。哎呀，那上面有个五角星，我要去把那五角星吃了，吃了之后我的这个坦克就会变大。哎呀，我又死了。
简单的试玩了几下这个游戏机啊，让我心里就是非常的唏嘘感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童年啊，过去真的回不来了。虽然这个游戏跟小时候一模一样，但是始终是找不到当年的感觉啊。就是知道这些画面很熟悉，这些游戏里面的动作很熟悉，但是那种当时的那种兴奋啊、激动啊那种感觉是再也不会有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怀旧游戏机的测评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想看熊猫开箱测评什么东西呢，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告诉我。如果喜欢熊猫的视频呢，千万不要忘记给我一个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了。